超级电视台。看一下它的后遗症哦，打呼的后遗症里面会健忘。哦，为什么会健忘？因为我们的这个记忆很有趣，我们的脑袋的记忆区分为短期记忆跟长久记忆2块，对，就有点像电脑里面的那个就是 RAM 跟那个哈迪，对，就是说你基本上你白天的事情记进来了，对，它晚上要想办法把它存到硬碟区去。那如果说你睡觉的时候缺氧，对，脑部就不工作。因为你打呼会缺氧，那另外就是打呼会一直醒过来，所以我在储存过程当中会被它打断，所以因此会造成我的记忆会 lost 掉，一直在宕机这样。对，会宕机掉，所以我没有办法往那个永久记忆区去存。所以熬夜也一样，就是你熬夜不睡觉，它也存不过去的。那如果是短期记忆没有的话，也是打呼的影响吗？短期记忆通常很快就脑里面没有硬碟啊，硬碟被拔走了。不是，你们讲的都很好，但是要把它讲对。就是老了以后呢，它是连那个 RAM 都退化了，因为你知道我们一个电脑买来，新的电脑它的 RAM 很快，对。那但是等它久了以后呢，发现 RAM 赶不上潮流了，新的软体进来都转不动，对。所以其实老年人退化最严重的是在短期记忆。就是你刚讲的话马上忘掉，我现在就是这样，这才是老真的假的？对，然后但是老年人的长期就是哈迪里面的东西就已经存在硬碟里面的东西，他永远记得，所以他永远在讲当年的事情。对，所以这个你要记得就要讲对，方向要对。讲得有错，现在的事情记不了，我真的太佩服你了，老师，对不对？老人家就这样，这真的很有根据耶，你知道吗？我在家里面打开冰箱要做早餐，冰箱里面没有蛋，我就去 7-Eleven 买。什么都拿了，就是没拿蛋。这是你从年轻可不可怜？不是，这就是年纪开始有一点的时候呢，开始短期记忆丧失。但是这个不是失智，这个不是失智，所以要失智还有别的，我们以后有空再讲失智好了。不是这个问题，精神疾病会有忧郁症或是脾气暴躁。会啊，因为睡不好。对，如果单纯睡不好，本来就会影响情绪，这个我们早就知道的了。所以光这一点我就可以回答他了。但是更重要的是，我们神经系统在脑袋里面分为太多的区域，包括所谓的情绪区，就 emoji 区，对，然后像记忆区，那这些区域在你没有氧气供应的时候，它都会出事。对呀，我就是每天都有起床气耶。那是个人修为，好不好？那是我习惯，个人修为，对，这个性的问题。最可怕是夜间猝死。对，这个比较害怕。对不对？刚刚老师讲嘛，就是塞住之后，然后很长一段时间没呼吸，干脆就没呼吸就走了。但是他最后死掉可能不是窒息死，因为我们没有空气之后，我们自主神经会打119。就我们不是有一个就是那个副交感跟交感嘛？那睡觉的时候副交感就亢奋，交感就下去。但是等到他没有空气的时候呢，副交感会抠交感，交感就会起来，所以一定醒。一定醒。所以他真正夜间猝死不是因为没有呼吸啦，主要是因为心脏血管、心血管的问题，中风啦、心肌梗塞、猝死等等。对。所以你看，我们可以忽视打呼这件事情，不可能。对啊。从现在开始，大家要认真的面对它。3位今天桌上都带来自己的小偏方来，对不对？从亚伦先开始好了。因为啊，就是睡觉要睡眠品质好。对。然后就可能比较不会打呼，对不对？那通常大家也知道，就睡前热一杯热牛奶，然后喝。但我不知道牛奶是有些人是说有钙质的补充，会让他比较情绪比较镇定还是什么的，因为一直大家都这么讲。你也看嘛，小 baby 他想睡觉的时候，或是快要起床要闹的时候，你讲得很 K 哦，再灌他一瓶奶，他就会继续睡。因为我女儿是这样，所以就是舒缓神经的话，就热牛奶，我觉得好像还蛮有用的。听起来好像也是有一点道理啊！你一定要把睡眠品质弄好，睡眠品质好的话，自然而然你就这个身体的状况就比较好，对不对？但是我相信建明一定不这么想。我跟你讲，我求知的欲念是非常非常强烈的。什么？因为求知啊，求知的欲念。我讲了，真的，观众朋友们，生命担保，绝不胡乱。真这么大？真的。干嘛脱衣服？干嘛脱衣服？哇塞！我要表演，你看我多用心啊！不是说坐在这边告诉你，你就要相信他了。你还带网球来干？相信我，我是上网查过的，差不多大小就可以，这个大小就可以，太大你会不舒服。
然后穿上去。啊！我告诉你，道理很简单。如果你们刚刚有听老师说的话，你就会判断我说的对或者是不对。一开始的时候啊，因为你这里放一个球啊，你就比较不会，你没有办法这样睡，你一定要逼你自己侧睡。你侧睡的话，就比较不会压到老师刚刚说的那个。真的，哪个？一开始啊，你这样子，你的肉就不就放松了吗？就压到你后面的那个了嘛。舌头的肌肉，相信我，强迫自己。好像有真的正睡比较容易打呼。如果你带酒来是怎么回事？真正最好的方式是什么？把自己灌醉。告诉你，灌醉才会打呼嘞。真的不是灌醉，你知道，其实对女生来说啊，也不只是对女生来说啦。其实呢，红酒这种东西，它的好处是它，比如说它有养颜美容的一个效果以外，它还有可能可以防止心血管疾病，对不对？最好的方式就是在睡前呢，你就小酌一下。让自己好睡啊！你知道喝这么一点点呢，你其实就会还没有到懵的境界，但是你会感觉就是已经有那个睡意了，比较舒服。然后你要那个睡意不是那种太夸张，好像很困，因为你很困的话，你很有可能变太累，你太累就很有可能会打呼。你是要到正好的那种懵的，有一点点懵的境界，你睡的话就会睡得沉，做梦，但是不会。我们这集不是聊品酒对呀，真的喝牛奶比较对吧？我不晓得一杯红酒 OK。你的症状是应该把那个全部喝掉，然后拿酒瓶打自己。没有，正确喝法是一杯就好，真的，一杯就好。我觉得你正确喝法应该是把那个酒拿给旁边的人喝，他睡太沉了，听到你。对，应该是这样。就是这样，所以红酒就是有用。我的方法就是有用。什么歪理啊？好不好，潘老师，3位都讲过他们的偏方了，您觉得哪一个有道理的？麻烦你，请举牌。好，我投汪建民。耶！请处罚。真的啦，牛奶是不是只有治失眠，对打呼没有用？它是这样子，就是其实有很多人讲说，睡前喝一杯牛奶啊，可以帮助你睡得比较好。对，它的原因是因为它里面有钙跟镁的离子，可以稳定神经是没有错。但是问题这种方法呢，只是对于那种很轻度失眠的人有帮助了，如果很严重的没有用。那另外就是说，其实事实上我是想说，有肚子饿，你说非吃东西的时候不可的时候呢，那我们建议就不要再吃能量太多太油的。反而喝一点牛奶意思，这样是可以。但是如果说你没饿，然后呢，只是睡不好就猛喝牛奶，这个反而问题更大。是为什么呢？因为喝多了它会吐奶，会吐胃酸的，胃酸，这个反而睡不好。所以那跟打呼有没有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我从刚长到现在跟呼一点关系都没有啊，一个呼字都没出来。是，对啊，所以这个只是说能够让睡眠好一点。我刚刚讲是非常轻度的失眠或者肚子饿的那种。那像倪亚伦刚刚讲他女儿，那是因为他女儿肚子饿了，哀叫，吃了牛奶就睡着了，那跟这什么关系？对不对？想说继续给他回笼，就给他灌一瓶奶。然后这个 Ruby 这个酒呢更不对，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喝酒以后会放松肌肉。那个更松，整个垮下去。所以啦，喝酒的人一定打呼啦。没有，那肌肉会松弛掉，就 muscle relaxant， 这是本来就有的功能。所以因此呢，如果你任何会放纵肌肉的东西下去，都打呼更严重。比如说像安眠药，我喝的时候没有打呼。安眠药、镇定剂都是一样的。那你像如果说你这个侧躺的时候呢，是确实会帮很多忙，因为你侧躺，因为你这个是仰躺的时候，这个肉才会垮下去。如果侧躺的时候，这肉就往旁边垮，这个地方还会留着，会往旁边卡。那你们刚刚讲说有的人有效，有人没效，原因就是因为它有多严重。如果说它这个肉已经多到不用这个仰躺它就已经垮下去的话，它是什么姿势都一样。比如说像他，就什么左右都一样。是比较胖的人，就是他侧睡我不会呼侧睡我不会，我太太跟我讲侧睡。了解。那所以他意思就是说，他还没有严重到就任何姿势都会呼。有的人是任何姿势都会，因为已经实在是肥胖到前后左右都塞住了，那没有用。对。但是如果只是仰躺会那个的话，那就侧睡就可以解决。所以这个所谓的网球，这个是人家都已经知道的事情，这是确实是对的，就是逼着你侧睡，然后把这个打呼的这个减少。其实事实上呢，还有一个就是更简单的方法。
减少打呼问题，睡前别碰让肌肉放松的食物，但吃对东西却能让肌肉紧实，不再鼾声四起哟。减少打呼的好食材哈，里面有维生素 A、B、C、E， 哇都有哎，酵素什么都有，这个跟减少打呼有什么？人年纪大了以后，肌肉都会松弛。那不要松弛的方法有很多。第一个就是不要让肌肉会松弛的东西，比如像喝酒、抽烟是会让肌肉松弛。对。那当然食材也很重要，就像你们年纪大了以后都怕脸垮下来嘛，不是都有很多保养的食材，就那一套保养的食材用到这是一样的。